美别人又有同情心，接受他人的欢迎，在爱情之路上呢是占有一定优势的。在恋爱中的属马的人热情却无耐性，因为他总认为生存的意义和价值是获取事业上的成功，他绝不会沉溺于谈情说爱。马年出生的女性追求现实的爱情，她常感到空虚寂寞，希望能受到伴侣的照顾，但对于热烈的爱情呢又会避舍，她喜欢守旧而肯牺牲奉献的男性。属马的女性追求完美的家庭幸福，她对丈夫呢温柔体贴，但并不盲目，也不会委曲求全，一旦发现的丈夫厌倦自己，就会毅然决然的结束婚姻，毫不苟且。马年出生的男性呢，热于表达对异性的爱意，在恋人面前呢，常会感到手足无措。对对方呢，采取主动时，他更不懂得如何招架。属马的男性年轻时呢，虽木讷，但年长后因成熟而呈现的翩翩风度，往往会成为女性崇拜的偶像。所以呢，马年生的男性婚后可能会在外沾花惹草，但仍记得照顾家庭。不过呢，属马的男性在感情上有些迷糊，在恋爱中，他对爱情的需要，连他自己也弄不清是精神上的还是肉体上的，常使呢伴侣感到反感。生肖马配生肖羊，你们是拥有颇多共性可以互动的一对，两个人呢都有充沛的精力，成功的结合使你们向着共同的目标迈进，你们的婚姻呢给对方的人生都感染了不少快乐的气氛。生肖马配生肖虎，你们是能够白头偕老的一对，两个人呢都开朗大方，富于活力，你们的结合呢能使对方更加进一步的通力合作，从而呢拥有一个充满欢乐气氛的家庭。生肖马与生肖狗相配，有才智的狗呢助马发展事业，马当然不会错过一位这么好的伴侣。好了，本期是